找他们可以干嘛？哎，不是，等一下啦，现在的重点是到底是怎样？那你那个坐骑给大家了吗？配速啊！Oh my god！ 做起什么？哇！这小鬼魂的啊！纸袋，纸秧啊，秧，这个鸳鸯秧吧？应该是的，鸳鸯秧。啊，有两个叫，两个拢叫纸秧哦。你是在耍我是不？那就纸秧啊。两个都叫纸秧，我要怎么讲？我先讲一下这个字义哦，它是一个秧加一个鸟，所以应该是鸳鸯的鸯吧？应该是啊。啊，这是伊的技能哦。哦，另外一个技能。啊，对对对，还有、啊，我帮他有所出。我先讲手出，下一次再讲手出好了。我觉得他的手出还蛮漂亮的。嗯，登录里。